飞机喷漆的惊天秘密，换身衣服要烧千万，这些玄机你绝对不知道。你有没有好奇过，给飞机换套装备要花多少钱？是像给汽车补漆那样简单，还是藏住让人睁大眼睛的天价？今天我们就来看一看飞机喷漆背后那些不为人知的真相。飞机喷漆不只是颜值担当这么简单，飞机的涂装分两种，强制涂装和自主涂装。强制涂装就像飞机的身份证、国籍编号、警告标志，这些一个都不能少。自主涂装则是航空公司的创意秀场，比如吉祥物、广告图案。但这些设计可不是随便画的，必须通过航空部门的严格审查。更神奇的是，飞机有些地方是禁喷区，比如机翼、天线等尾翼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些地方关系到飞行安全，喷漆可能会影响它们的功能。喷漆的隐藏技能：防腐、防静电，还能省油。飞机涂装可不只是为了好看，它还有几样本事：防腐防锈，高空环境极端，涂层就是机身的保护罩；防静电，避免雷击或者电子设备受到干扰；减轻重量，你敢相信吗？一架 A380 的旧漆重达500公斤，退掉旧漆后能省下惊人的燃油费。难怪航空规定，飞机每飞8年或者2500小时就必须重新喷漆。天价喷漆背后为何不能直接盖住旧漆？想想看，如果直接在旧漆上喷新漆会怎样？答案是飞机变重，油耗猛增。航空公司宁愿花大钱退漆，也不愿长期承担多余重量带来的损失。退漆用溶剂溶解旧漆，要花24小时，同时检查机身有没有损伤。底漆喷上防腐涂层，给新漆打基础。上色每种颜色单独喷涂，技术员的手艺堪比艺术家。密封最后一层清漆，锁住所有颜色，抵挡腐蚀。要是你迷上今天的内容，记得按下订阅键哦。你的每个支持都会让我们惊喜，下趟旅程再会。